小妹帕利亚生气了，哥哥萨米立马化身为宠妹狂魔，上去牵着他的小手去牧场预定奶牛。今天皮亚和电焊工都来到了农场，他们正在焊接牛棚的柱子。皮亚当起了小工，在旁边扶住钢架，电焊师傅就用焊接机将它给焊接好。两人把柱子加固完成，还要搬着剩下的柱子去到旁边继续焊接。农场增宽的养殖区域的面积，师傅们在旁边也安装了地基了柱子，趁着今天有空把所有的钢架都给焊接上去。到现在为止，厂区还没有配送屋顶的铁皮。米娜和皮亚都去催促过几次，也许是因为节假日休假那边没有开门，皮亚去了2次都跑空了。焊工让师傅把架子扶好，他拿上电焊机开始焊接，每一根钢架的柱子都不能有偏差，一旦出现问题，在审批的时候就不会给米娜通过。今天的气温实在是太高，皮亚和工人很热，米娜还没给他们送水过来。师傅自己提着水壶去到了厨房那边，让米娜给他加一些冰块和冷水。他和工人干完活了就可以喝水休息一下。正好米娜也烧了热茶，他让皮亚先端茶去牛棚下面，喝完茶之后自己再把冷饮给送过去。从米娜的脚受伤以来，皮亚师傅都是自己泡茶的，他要在家里准备午餐。米娜行动不便，师傅们也是能够理解的。皮亚师傅一共泡了3杯，其中1杯是给摄影师的，当然他现在没有时间喝，只能拍摄完之后再喝茶。米娜从家里面把水箱提出来，然后放在牛棚下面备用。他告诉师傅自己遇到了一个问题，可能需要皮亚去帮忙处理一下。蓄水池的管道出现了漏水，如果想要修改是很麻烦的。皮亚只能提着燃气罐子，待会儿帮助米娜把漏水的地方给修补好。之前他们给屋顶做防水的时候，还剩下一些防水垫没有用完，皮亚师傅可以用这些防水材料来把管子给包住，就可以防止水从里面漏出来了。他看到了漏水的位置后，师傅认为不太好修补，即使现在用防水垫粘在上面，也许之后还会出现漏水的情况。米娜回答没关系，让师傅帮他贴上去，到时候漏水的话他再更换水管。现在换水管需要花时间，皮亚刚好又在焊接养殖区域的柱子。收到米娜的请求，师傅将垫子加热后就用来贴在了管道上面。为了保证水管以后不会轻易漏水，皮亚师傅一共贴了2层。蓄水池里面的水是用来灌溉植物使用的，米娜家平时不会用这里的水来生火做饭，所以哪怕水脏一些也没有关系。电焊工那边需要帮忙了，皮亚把水管给贴好，他就要回到牛棚下面继续干活。工人一个人是焊接不了柱子的，需要有个人帮忙扶稳，才能将底座给焊接上去。米娜感谢了皮亚的帮忙，然后回到厨房里继续准备午餐。有网友担心一件事，以后没有皮亚师傅过来帮忙了，米娜的生活该怎么办？其实她还是一个比较独立的女性，如果没有皮亚师傅的帮助，可能米娜接下来的建设工作会很乏力，她需要亲力亲为去处理每一件事情。
而皮亚在的时候，大部分的工作都是由他安排的，包括采购材料或者是聘请工程队。工人回到牛棚下面干活了，米娜回家准备了一些水果，这些水果是昨天购买回来的，到现在没有吃完，待会儿看看要不要把水果送到工地上给皮亚、哈米德还有阿扎达。他们坐在地毯上看电视，3个小家伙很清闲。妈妈做饭的时候不需要他们帮忙，当然母亲有需要的时候，姐弟几人都会主动提供帮助的。小妹帕利亚来到妈妈这边，看米娜切开鸡肉。这只鸡是摄影师帮忙带过来的。昨天干活工人比较多的时候，他就叫皮亚去买了快餐，但现在只有2个师傅，米娜则需要在家里面准备餐食了。把鸡肉处理好，米娜放在锅里面炖煮，先加一些水进去，旁边还有一些配菜没有切好，她待会儿会把洋葱和胡萝卜还有辣椒全部加入到鸡肉里。烤肉吃多了也要给工人们换换口味，所以今天制作炖煮的肉时，米娜把鸡肉焯完水了，锅里的洋葱已经炒香，现在就可以开始炖煮了。有一些网友好奇，难道当地制作餐食的方式也只有烤和煮吗？是的，小编回答过这个问题。牧民烹饪餐食也就只有炖煮，要么就是烘烤，除此之外就没有其他的方式了。小妹已经离开了这里，妈妈干活都快了很多。她把大米煮好以后，拿到旁边沥干水分。哈西姆没有拿到米娜的签名，他回家之后一直在抱怨，不仅在向工人抱怨米娜，还在向小妹法尔赞指责她。哈太太这个人是很聪明的，还好米娜没有签字。她想拿到这些签名之后，把卡迪尔给永久的保释出来。现在前夫的罚款已经交完了，只需要筹集签名去保释。不过哈西姆目前保释卡迪尔的难度又增加了很多。苏科菲已经出手，他去找了工作人员，要求对方阻止卡迪尔被释放。米娜把所有的配菜都切好了，接着一起放到锅里面搅拌均匀，待会儿加入一些水，炖1个小时左右就可以出锅食用。妈妈现在需要萨米帮忙，她要给工人们送水果，但是米娜出去一趟很不容易。小萨米听到吩咐之后，过来拿上碟子和篮子，一个人默默地走向了牛棚那边。工人这么热的天气还在干活，时不时还是要休息一下的。米娜只会在新工人来干活的时候买一些水果回来，如果是皮亚和其他的小工在这边，他是很少购买水果的。当然不是米娜抠，而是他现在的经济状况确实不太好，每个月拿到的拍摄报酬还要支付前期的贷款，另外就是孩子们的生活费用，包括工人们的开销和工钱，城里面采购材料的费用也要一起去归还。这么一算下来，其实他每个月能够剩在手里面的已经不多了。电焊工和皮亚的柱子已经焊接好了一部分，他们还在继续努力将剩下的铁柱子给加固上去。萨米已经把水果放在了牛棚下，师傅们忙完手上这件事情，就可以去坐着休息。本期视频也就暂时先到这里了，剩下的内容还会持续跟进，我们一会儿接着往下看。